歌手突围在歌单，霍尊放大招，华晨宇选张国荣歌引争议。3月29日，湖南卫视《歌手2018》将录制本季竞争最为激烈的突围赛。十位歌手：华晨宇、腾格尔、李泉、霍尊、郁可唯、张天、李晓东、李圣杰、KZ、苏诗丁已经集结完毕。届时，他们都将会拿出最好的状态，对仅有的四个进入总决赛的名额发起进攻。据悉，本次突围赛霍尊演唱《眷珠帘》，腾格尔演唱的是《父亲的草原，母亲的河》，李泉演唱《走西口》，郁可唯选的是《无穷的影子》，李圣杰挑了前段时间大热的电影主题曲《说散就散》。KZ 是菲律宾的歌曲孩子，张天《玫瑰玫瑰我爱你》，李晓东《我心常自在》，苏诗丁则选了黄龄所有歌中最难的那首《红眼睛》，华晨宇则是唱的《我》。从选歌来看，霍尊憋了好久，终于舍得放大招唱《眷珠帘》了。从他第一次登台上歌手开始，网友就期待能在这个舞台上听到他唱一次现场版的《眷珠帘》。如今愿望实现，等正式播出那天，上热搜必然妥妥的。可唯再次选了比较小众却非常适合他演唱的《影子》，其他歌手张天、腾格尔等也不出意外选了比较热门并且能在这个舞台上跟其他人一拼高下的曲目。不过每次开唱都带给人意外惊喜的华晨宇选歌则陷入了争议，因为他要演唱的是张国荣的《我》，这首歌张天曾经唱过，这让他情何以堪。而且一首歌被唱两次，华晨宇选歌如此草率，显得有些没诚意啊。歌手第四期排位赛张天唱的《我》排名是最后一名，第七位，可以说是很低了。这次突围赛华晨宇唱他曾经唱过并且排名并不好的这首歌，如果突围成功，必然让张天面子上挂不住，很尴尬。此外，歌手以及其前身《我是歌手》一共六季，虽然第一季林志炫在第十期曾经唱过齐秦在第一期唱的《夜夜夜夜》，但那是节目组专门设立的齐秦序幕专场。当期所有歌手唱的都是齐秦的歌曲，林志炫选齐秦唱过的《夜夜夜夜》不算砸场子，况且齐秦那会儿也没在场，谁也不尴尬。不过有人说他之所以在这个时候选这首歌，目的并不是让张天难堪，也不是选歌没诚意，最主要的原因是在过两天是4月1日张国荣去世的日子，华晨宇唱这首《我》是为了纪念哥哥。华晨宇说过他没有偶像，但对于张国荣他很喜欢也很尊敬，我这首歌他每年演唱会都会唱一次，选择在这个时间唱这首对他来说非常重要的歌，意义想必很多人都懂，理解万岁吧。